金正恩豪华生日宴，曝光千年宿敌度蜜月，习近平为金正恩准备的盛大晚宴现场照，劳动新闻图片，朝鲜领导人金正恩第四度访问中国大陆，恰逢他35岁生日。金正恩回国后，朝鲜官媒在公布了他在中国的照片，包括习近平为他准备的盛大生日晚宴，豪华程度令人啧舌。晚宴后还有文艺表演，网民嘲讽曾经的千年宿敌如今结为便利夫妻度蜜月呢。朝鲜劳动党机关报劳动新闻10日公开了朝鲜领导人金正恩访问中国大陆期间的照片，照片可见习近平为金正恩在北京大会堂举行盛大生日宴会，主家席是可以容纳20人的大台，除了金正恩夫妇和习近平夫妇之外，还包括中朝的高官宴会，席前更有舞台晚餐，后还有文艺表演。照片显示，金正恩观赏演出之后走到台上与文艺工作者拍照留念。韩国朝鲜日报10日报道，金正恩此次访问中国大陆过程中与习近平的会谈时间仅仅只有一个小时，但吃饭的时间却花去六个小时。1月8日的晚宴为金正恩庆祝35岁生日花去四个小时。1月9日金正恩夫妇与习近平夫妇在北京饭店共进午餐，午餐时间花了两个小时，午餐规模较小，餐桌上只有他们四人。习近平为金正恩准备的盛大晚宴现场照，劳动新闻图片，朝中社也公开大量金正恩访问期间的照片，如金正恩的专列越过中朝边界抵达丹东时，中共对外联络部部长宋涛、辽宁省委书记陈求发、中共铁路总公司总经理陆东福、中共驻朝大使李进军及丹东市委书记葛海英到丹东火车站迎接1月8日上午11时金正恩的专列抵达北京时，中共书记处书记王沪宁、北京市委书记蔡奇以及朝鲜驻华大使池在龙在北京火车站迎候，之后前往钓鱼台国宾馆，下午5时金正恩在北京大会堂与习近平会晤并举行会谈。金正恩盛大生日晚宴照片曝光后，网民嘲讽曾经的千年宿敌如今结为便利夫妻度蜜月呢。金正恩此次访问中国大陆是他十个月之内第四度，韩媒分析由于此次访问中国大陆是逢金正恩生日，中方可能送出了三份生日礼物，包括在第二轮美朝川金会北京为朝方提供安全保障，向美方提高朝鲜身价，以及为朝方提供经济援助。美媒形容中朝正处于一段有趣的便利婚姻，他们临时结合在一起是对付美国及其盟友的共同利益，这是非常有趣的便利婚姻关系，但也不要低估双方厌恶程度。金正恩掌权七年后，直到去年三月才首次访问中国大陆。在此之前，朝鲜因发射洲际弹道导弹遭国际制裁，从而遭北京冷落，因此骂中国是千年宿敌，而习近平也毫不掩饰地表达对金正恩的讨厌至今。未访问过朝鲜，随着金正恩频频访问中国大陆，中朝鲜关系转暖。港媒认为这传递了中朝的血盟关系，北京与平壤各取所需，中朝抱团取暖应对来自美方的压力等三大信号。